啊。因此，这个圣兰这个的诠释当中，实际上大概其实大家都一样，会把其实是在孝心的层面。我们如何在内心当中能够表达出对父母亲的一种爱敬？其实你能不能用和颜悦色的神情啊来去面对，它其实是一个指标，不是要你去明明心里面是很苦，要去要强颜欢笑。强颜欢笑这个东西来讲是装不久的，尤其是我们想想看，父母亲的人生经验比我们丰富太多了哈，你能装多久？你能讲多久？啊，所以说这个东西还是真的得你心里面真的把一些东西真的放下，啊，才有办法去做到和颜悦色，不太容易。即使不要讲到父母，光是我讲说我面对孩子、小孩，不也是如此吗？啊，那么这边在孝行的层面来讲，它就是有9是接着说的有吃力之不调层面，这都是很单纯的行为层面的东西。啊，那这边来讲，当然孔子的回答里面有一个反问句了，正是以为孝乎？难道你认为把这些孝行做到了就是孝吗？不是说这些行为本身不是孝行，而是光有孝行还是不够，关键在孝心。因为孝行的层面来讲的话，事实上行为上的供应呢还好，但是物质的供应本身来讲的话，它会是个问题。如果它会是个指标这个问题，因为每个人的条件是不一样的，有的富可敌国，有的是贫无立锥之地。我们如何让两者之间在孝行的表现当中，要能够去等量齐观呢？实际上是不太可能的事情。就说这边来讲的话，在《礼记》记当中来讲，它的在对和颜悦色的部分来讲，有一段蛮好的诠释。因为有深爱，所以有和气；有和气，所以有愉色；有愉色，所以有婉柔。这些外在表现的一种合理，全部来自于内心对父母亲的深爱。啊，这是一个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诠释啊，在很多的工作里面都有这一段啊。那么在接下来看一下孝道实践的部分，我这边选了3章哈，一个是曾子的那个善于保护自己的身体的部分哈，另外一个是有关于无为的部分，最后一个是曾子所讲的是风助言的部分哈。这部分来讲，其实是一个孝道实践行为的一个，但是不同层面的部分。第一个层面来讲，就是对自身的身体健康的一个照顾啊。这种东西来讲，其实就是说我们的很多的孝道的实践来讲的话，其实可以从很简单的最个人的层面做起，就是照顾好自己的身体。照顾好自己身体来讲，不是说你就不能够去冒险犯难，不能够怎么样的，而是说在你从事这些冒险行为的时候讲，其实要评估一些危险性。当那个危险性太高的时候讲，事实上我们不要轻易去尝试。比如说你明明有心脏病，就是要去高空弹跳，去挑战不可能的，这其实是对自己要是说开，算了，问题是你的亲人怎么办？啊，就说在我们在整个孝道的实践过程当中，最简单、最基础的生活的生命自己身体层面的一个照顾的时候，实际上它隐含就是一种什么？一种同理心、体贴的心情。所以那个曾子说，他照我们弟子说：“己欲食我，举手，拿他的手跟脚，完好如初，对不对？至于战战如精进，如临深渊，如履薄冰，这样的一个心态本身来讲，实际上是非常重要的。大家做任何事情的时候，能不能先想到父母亲会怎么想？”怎么感受？啊，这个东西其实我们可以扩大来看，它不单单只是对身体的保全而已了。进一步来讲，在这个时代讲，就是身体不受侵扰的身，也可以是一种什么？一种保全身体的一个进一步的一个思考层面。比如说你作奸犯科要受刑，现在来讲还好，比较文明一点是自由刑，对不对？那自由刑也有可能关出病啊，对不对？像最近的可怜的阿扁总统，对不对？在这边有关出病来的。所以说，其实本身来讲的话，在整个身体保全的过程当中来讲，事实上我们要扩大到不只是有身体肉体照顾而已，应该什么？要有这样的心态当中去面对我们的生活的每个层面。在做任何事情的时候，考虑到父母亲的感受和想法，其实这样的心态本身来讲是比较可能在这一章的这一章的内容当中是比较适合我们这个时代去做诠释的一个思考角度啊。那么这2个这都是很传统的资料。啊，父母生而生是子权而归之，这是孝道啊，记忆里面的一段话。那《孝经》里面这段话是大家很熟悉的啊，真理法乎？受之父母，不敢不伤，孝是始也的内容啊。那么这是第1章的部分。再来我们看到第2章的内容，扩大到其实我们要怎样的生活表现是一个孝道的实践层面。这边来讲，孟子问孝，孔子的回答叫是无为啊，是无为于理。然后后面的资料的这个内容可以推测的出来哈。那么孔子对无为的诠释的有在这段啊，生视之以理，死葬之以理，祭之以礼啊。
反指不懂，所以孔子在这部诠释。如果关于在生死之间来讲的话，的任何事情，从出生到死亡，你对母亲的照顾或对待，都要以礼为标准。这东西讲的对象主要是孟义子，孟义子是当时的3家大夫之一，孟氏、季孙、仲孙氏3家大夫之一哈。而3家大夫本身来讲，他们其实有建礼的回师，所以孔子要去什么去拆他们城墙，然后即使是摆舞亭，这也是很夸张的建礼的行为，孔子都很讨厌哈。所以说，在这样的一个孝道的实践过程当中讲，孔子这边的强调，就以时代背景来讲，其实要暗示他要遵循礼制啊。你身为统治者，将来要继承家业的人。那么你本身来讲的话，如果说对礼制不尊重来讲，其实也会让你的家族蒙羞啊，也让你的家族蒙羞了哈。所以说，除了我们在个人的孝道实践当中根据礼的标准之外，其实进一步来讲，对他的这样的暗示来讲，事实上也是一个孔子的一个第二层的用心哈。那这样的一段话本身来讲，我们如果放在这个当代来看，其实封建制度早就不存在了，但是礼本身的这样的一个社会规范，实际上它还是存在，只是内涵、表现形态已经迥异于过去了。这样情况之下来讲，我们一切以礼为标准，或者把礼换成来讲守法不可以，其实也可以。在遵守共同的社会规范当中，为什么可以是一个行孝的方式？我觉得关键在哪里？就是让你的父母亲可以不用受到一些屈辱。因为一个人来讲，如果说他的行为本身常常溢出社会的常轨之外的时候，我讲也很多的父母最不愿意听到一句话叫做：“你在这应该像生也好，不知道他是谁生的，或者这个不跟他高。你本身犯错，我怕你说你这个混账，只是你个人啊。但我怕说你没家教，连你父母亲的成绩来骂，直接骂。这所以这边来讲的话，我们在整个行为规范的一个遵守当中来讲，事实上它的依据不单单只是自己本身的所谓的循规蹈矩、奉公守法而已。从孝道层面来去解读这样行为来讲的话，事实上你可以让婆媳不免受辱的情况啊。这东西来讲，再更进一步来看，你可以视之为尊亲的表现，让婆媳怎么样可以免受这些屈辱。虽然我们在孝经里讲是大孝尊亲，其次福禄，其下名扬。事实上，当你能做到福禄的时候，基本上很多层面上当中要去尊亲，你就比较容易做到。这是第2章的内容啊，在生命当中，从个人当中到个人的身体照顾，进一步扩大到你的行为部分啊，遵守礼法的部分。接着我们看一下第3章的部分哈，慎终追远，明德归厚这一章。在这章内容当中来讲的话，基本上我觉得它比较大的特点是在于对主治和的要求，因为它强调是明德归厚，从这边逆推而来的哈。就是说，一个统治者本身来讲的话，如果说能够亲身示范，做到慎终追远，啊，以礼的标准啊来去完善他自己本身的这个对过往祖先或是祖先或父母亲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追念的时候，那么他本身行为示范可以产生上行下效的作用，这可以说是儒家的一个基本的政治理论了。在位者本身来讲，行为示范的话，引起的影响跟风潮会比较有效、比较管用啊。所以说这边来讲的话，是说我们可以怎么样？这边来讲已经把整个行孝的作用就已经有点溢出了家庭的范畴了啊。如果你当你在家里面来讲，能够在家庭伦理当中能够做好扮演的角色分际，那么这个东西如果你能透过制度、透过体制去把这样的效果推广出去，在这个时代。最主要的一个媒介呢就是传播媒体，对不对？如果我们能够通过你个人好的表现、良善的表现，通过传播媒体的效力传递出去的时候，那么当越多人看到这样的行为表现，并且加以认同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引起风潮，让大家想要去这样做？像我们最近这段时间来讲，我们的网络的发展当中，常常去讨论一些什么某某歌，对不对？什么孝顺歌的历史当中，对，虽然他当事人是刻意保持低调，可是提到孝顺歌历史当中。这个东西一旦上报上了媒体之后，得到的正面回响多大，是非常惊人的，非常惊人哈。就是说，一个本身实际上在我们的网络时代当中，其实每个人其实你都有可能在某个很偶然的因缘当中，你可能成为社会的一个风潮的引领者，未必是你主动因如此。可是，在古代来讲的话，其实从坦白讲，我是觉得说，为政者本身来讲，如果我愿意亲做示范，不计毁誉，去做示范，都是被他嘲讽的关系啊，这个 gay 森对不对？
无所谓，那我就先做的话，那其实是久见人心。久而久之来讲，你还是你本身所产生的这个影响力是很大的，是很大的。就说一个好的风俗来讲的话，事实上不要小看我们自己本身对自己家庭里面的伦理的一个实践，这东西只要能够跨出家门，对这个社会一定可以产生很正面的一个影响的作用存在啊。那这样来讲，这样的一段的一个角色讲，事实上就可以一定程度上可以理解到，比如说齐家治国的概念，先齐其家，要是齐国的先齐其家。好，你把家里顾好，治国的部分来讲，事实上就比较容易一点啊。再来我们看一下第三个主题部分，有关于孝道实践的困境的问题。那这里面来讲，我觉得在我们的高中内涵里面，这一章是非常好的一章，因为这个东西来讲是一个父母亲犯错的一个情境当中，事实上是很多人可能会面临到的。问题是在亲子之间不对等的关系当中来讲，为人子本身往往很难去对父母亲的犯错行为。有那个能够施得上力的一个地方，你总不能够像老爸教训儿子一样，你洗脑搞跟你讲干念，你跟我们听对吧？你可以改善讲话吗？不可以，对不对？所以说这个部分来讲，这章来讲，事实上我在跟学生在讲这章的时候来讲，事实上回去来一个问题就是老师讲的又敬不违，然后如愿，合理吗？应该吗？会不会觉得很委屈？对，他的确是个委屈，可是委屈为什么会这样讲？好，那么这章的这个内容当中，弑父母击剑啊，这是一个情境啊。弑父母来讲的话，要委婉的劝谏，所以这边的情境来讲，可以从这个剑字逆推，应该是父母亲应该有犯错的地方，所以才需要劝谏嘛。如果没有错，你去干嘛？好，那在情境当中来讲，我们需要的态度就是委婉的劝谏，毕竟我们是在下者，关系的一个在下者，对在上者来讲，基本的尊重要做到。好，那做到来讲的话。问题来了，关键是在这个地方，坚持不从这4个字，这个很麻烦哈。你基于善意，而且你是正确的，在这样的前提之下，你对父母亲提出的一个善意谏言，但是父母亲却不听从，你怎么办？怎么办？孔子的回答是又敬不违，然后如愿。你还是要尊敬父母亲，而且不要违背。纵使你忧心，也不要埋怨。好委屈啊，对不对？很委屈啊，明明你是对的，父母亲是错的。但是你不能对他怎么样，还是得乖乖去孝顺他、侍奉他，而且也正是看你父亲，对，因为犯错而衍生出来的一些后遗症，一个发生了，你无可奈何，因为父亲不改就不改，你怎么办？怎么办？啊，所以说在这一章当中来讲，不违跟劳或者敬或不愿来讲的话，不管在作为形态当中来讲，事实上很明显可以看出是为人子当中在承担某些东西，这些东西本身来讲，事实上。可以用委屈2字来概括，可是这样做好吗？对吗？这边来讲，这个问题是第一个，孔子的意见对解决父母亲犯错有没有帮助？其实应该没有了，因为父亲不肯改的时候，孔子也没辙，他也可以告诉你说你要怎么做、怎么讲、做什么手段、这样的技巧，让父母亲去改变心意，有没有？没有。而这东西来讲，事实上它可以呼应什么？呼应我们刚刚前面开始所提到的24孝当中舜的问题。父完母孝，弟相傲。结果呢，舜不断的孝顺父亲来讲，他的整个亲子关系有改善吗？整个故事当中并没有告诉我们他的亲子关系有改善。这个时候你还要不要行孝？还要不要做？这边孔子回答是怎么样？这是一个一码归一码，对不对？父母亲的问题归父母亲问题，你本身还是该扮演好你的角色。